家里自从买了这台车，拿快递真的太方便了。这是一台18比例斯堪尼亚重卡牵引车模型，而且是有官方正版授权的。没错，就是瑞典那个斯堪尼亚。车辆长度39公分，宽度14公分，高度23公分。这台车看上去非常有质感，最主要的原因就是表面的漆都是喷上去的，和真车一样的烤漆工艺。目前有灰色、绿色和红色3个版本，其中红色和绿色是亮光漆，灰色是哑光漆。毕竟是有授权的产品，所以整车的做工细节是非常到位的，哪怕驾驶室上面的每一根线条都是还原了真车。带有角度调节的后视镜，车辆的减震系统都是安排到位的。驾驶室内部的座椅、方向盘、仪表台等细节都刻画了出来。轮胎采用的是高仿真橡胶材质。车顶的大通支架以及脚踏板则是采用了电镀工艺，通过遥控器可以独立控制车灯的开关，模拟出真车的远近光、双闪等功能，甚至还搭配了非常仿真的转向灯功能。搭配全比例操作摇杆，车辆开起来非常丝滑，转向也是全比例控制。通过这2个开关可以控制牵引鞍座的开合。这个是车辆配套的平板挂车，平板真的可以说是可以拉万物了。这个位置给做了合金加强，挂车的大梁也是合金材质，搭配仿真的悬挂系统，结构和真车是一样的。牵引销这么重要的部位，那肯定也是要合金的。遥控器这个区域的开关就是控制拖板功能的。挂车支腿的升降，尾板的升降。家里面如果有其他遥控车，就可以直接开到挂车上了。接下来你就在家专心的练习倒车接挂技术，然后就可以帮你女朋友拿快递了。